之前也讲过，就是什么是干贴，什么是湿贴，然后也有讲说安装液就是没有说泡泡水比较好，还是说安装液比较好，因为这个就是看习惯。但是安装液的本身是有分好坏的。好，那我现在就是直接拿2款，也就直接拿这个也是业务拿来的，我们就试给大家看。一罐是我们家的，一罐是业务拿来的。那其实你光看，好，现在你等我一下，我倒掉一点。其实你光看它这个液体的这个流动性，你就会看到区别了。你看，即便我这样摇，但你看这个有照出来吗？那用泡泡水，我们最怕的就是会定不住，尤其是可能像后保有一些大曲度的地方。那安装液的好处，安装液的用途就是它的作用是其实是让犀牛皮这个透明膜浮在你的漆面上。那在我们不想定的时候不要定住，但是在我们要定的时候，它一次就可以到定位了。那么现在先喷我们家的这个，那现在在喷那个他牌的。你看我这个比较早喷，但是你看我这个它是都还粘附在上面的。但你看我刚是整个局部在喷，那它上面这部分就已经流掉了。那等于说，其实因为你把它放大来看，如果我们今天是要做一个大面积，你要做一个车门，就你车门上缘全部都流，你膜都还没贴上去，就车门上缘就全部都流掉，那就代表说它这个安装力是没有用的。那你再看我们这个，再看这个，它很多地方都已经流掉了。那怎样来看一款安装液好不好用？就是这样。在我们还不想要它，因为泡泡水是，即便你刮了，但是因为它的那个润滑度还在，所以最怕就是会定不住尤其是一些大角度的地方。那一款好的安装液就是，在我们不想定的时候，它是可以移动的，因为它其实它是浮在你的漆面上嘛，那它这样才不会留下所谓的胶印。那当我们都好了之后，我们都好了都 OK 的，我们就是要一次它就可以到定位了。就是要有这种效果，这就是一款好的安装液。它这个就是他牌，其实这也不用测，因为这测了也没什么意义，因为我光喷大面积它就已经会流掉，那效果是差不多的。但问题是它这款太稀了，你看我放那么久，这个泡泡都还消不了，你就可以知道它是多浓稠的一个情况，对吧？因为你说虽然说喷完用上去的效果是一样，但问题是，如果你今天你是要做一些大角度、大面积一个引擎盖，就你引擎盖上完靠背，其他地方都流干了，你看它这个都已经都掉了，但是它这上缘都还是粘住的，这个都快掉光了。